大家好，我是 DJ 尹，分享收看安雄风法嘅节目。头摆安尼伫河坝地度，做得看到青岛的鱼嘅，伫天档看到青岛的钓的啲个比，知道了系真刺眼嘅事情。不过呢，随着时代嘅进步，了下无按刺眼嘅生态本然破坏脱咧。今边呢，安尼邀请到节目当中嘅系从事生态工作以及艺术人员嘅刘玉忠先生。刘太公你好。主持人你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今天呢非常荣幸哈，邀请到个刘太哥。刘太哥从事生态工作，加讲到艺术人员，咁有研究哈，看唔出来哦哈。真后生，到底係幾多歲開始還記得冇？對民國81年開始。81年開始。因為後來有加入，也學校嘅有歸讀書。加入也屏東技術學院嘅賞鳥社。幾長時間？行業邊都太自然啲噃。原因都冇辦法都更加都一直播時間嘅。當出嗰種赤子之心。好，所以幾長時間哈，開始加入這賞鳥社，一看到條位知道清江哈，開始關心，其他就會work哈，會帶到那片關心生態係冇？幾長時間呢？你第一擺去那片看那一座山，還係那片還記得冇？老太家嚟講一下。好啊，幾下都多好嘛，係更加廿時節，9月份、10月份嘅時節。過去因為我睇肯定有去過。安江嘅地方。係，嗰時候有個學長姐又問講，你去過肯定？請問你去㗎？有辦法帶我哋去看一個赤福音會面就過節目。我講，我喺度睇嘅只嘅，我冇看過。冇看過。按多嘅數量嘅畫面，嗱但佢看到幾下集嘅。一首啦哈。係。一集兩集嘅聽聽，但是如果按好機會，冇唔單係定歸去肯定，好話來欣賞一個赤福音會面就要過境嘅畫面。當導遊就超好，幾長時間就知道有靜音哈，你去研究一下係嘛？其實幾下都自家都感覺到，嗰種我自家曾經去過一個地方，但是我對嗰個地方特冇感情。冇感情，冇熟悉，冇去做深意嘅去看一下。後面我哋冇好快去了解，好快去掌握。冇關係。嗰時候根本等於講，安尼問，變得我會有反向會，自家檢討一下。自家只是有可能冇個全面嘅了解哦。嗰時候呢變得本人讀到一下，傾向放起來。嗰時候幾下我都開始，好話就講一下太自然地方，我對調開始，按一把到太自然來欣賞。一開始的時間，我會因為講，現在自家了解按多呀太自然的故事，還可以分享俾他人。也係一個挺快樂嘅事情。係啊，就分享俾朋友開始。對下開始81年，我都因為我都尋到我自家人生方向嘅。按好情感。一下就尋到嘅，同時呢，自家都有興趣，同冇？因為不管係釣嘅嘛好，有時沙果。還有沙果啊！哇，也真豐富哦，還冇落海。有時講唔得嘅一個睇看得冇錯。那能叫安尼透過安尼。幾萬隻個牛誒，安尼分享去俾他人哋，安尼因為講幾個挺快樂嘅事情。啲幾好誒嚇，按到幾萬條牛誒，大家共下係冇？有呀。啲山鋪。尤其是今日風景嘛，有藍天白雲。心情真好。幾路幾啲地鋪行業太自然，加好了呢，喺上課嘅時間有植物分類。我都因為講，我哋玩些對太呀的藥草啊，我哋嗱啲呀都有學名，啲講呀都有中文名，學名哈，乜有學名哎呀，嗰時候慢慢嘅，也買個草，連腳行店嘅，有時身邊隔壁嘅，一啲認識來，一啲分享，哇，
有4000种出文呢，都有学问，都有学问。细时节就同校接触太子岩，太子岩冇错。细时节就第一讲呢，就係宿命啦。第一講你係乜嘅草，嘅係乜嘅調嘅主題，然後睇嘢大個嚟研究一下學名，然後留做全國嘅觀眾朋友嚟分享，係冇？透過安尼機會吼，每個一個生物去了解名詞以外。也可以了解伊自家一個作用，也算講伊自家生存的意義。也係也介紹俾伊一個我哋咧國人一個學生誒，也算同學，也算老百姓來抵得的話，也真是係一個親自家一種個幸福嘅事情。成就同好嘅。你參加咪吼，我因為講或許也都係我未來人生哦。真件吼，所以就變成伊嘅人生咧。既然還記得有印象較深刻咧吼，所以搞嘅按到人有乜嘅那一種吃貨吼，吃貨係唔知道呢？大家學到知道哦，同值得很值得嘅有冇？佢下個我清楚誒，唔係吃貨到，唔係吃貨，最清楚係調誒。調誒，你有講啊？因為調誒佢冇翕，對冇翕哈，翕出來要埋伏很久，好唔好？分享出去，一般老百姓分唔出來，乜到邱小路，李小路，黃小路，有馬路，黑關馬路，唔係人嘅名嘅嗬，邱小路唔係啊。我說看下第一分享嘅時間，我就覺得我很有學問呢。對啊，我又有，大家很崇拜，很肯定吼。對，哇，劉先生很會，很厲害哦。最特別嘅吼，也演講佢哋，有風包呢。真嘅，嗱，鼓勵下嗬。我哋做學生誒，又有安尼分享嘅嘢度，經費，幫我哋做一個技術研究嘅學問，佢下翕相冇簡單哦。其實就一件大片，地度36種，翕出來36種，每天每種都用得，那就一種兩種。因為比動腳嚇。係啊，講我哋啲器材做學生啊，冇可能去買千號嘅實片啊。冇按貴嘅。但是我哋因為講一路向我哋啲感情，我哋去表下落去，我哋去分享出去主辦單位有人以栽培我哋，一路一個千號嘅自我肯定，然後分享嘅一個機會啊。所以就要按用去一步一步天天的來研究吼，大家來鼓勵。咁除了呢，我哋講就係有曾經啲玉山當輩，有待過3年，係冇？冇錯。很久吼，做埋愛選擇玉山啲3檔3年啲嘅練功，係冇？係點樣辦？佢下吼睇學生嘅時間，想講自家能力可能逐日嘅加進。個前一班，理想，嗰時候已經喺學生嘅時間都已經考上墾丁國家公園嘅義務解說員，嗰時候每個寒暑假，就會去服務一個遊客，想講畢業以後，冇團喺度，係啊，我接下來，接觸來，冇接好來以外話，我再接觸來哦，係啊，冇接唔錯嚇，嗰時我都想講好。如果一個人強，那就放逐山林。真嘅，用台灣最隱居係嘛？半隱居啦，但是有一份自家熱忱，自家基因體，開頓亂趴，但是透過走進崇山峻嶺，走進台灣東北亞最高峰，來200多玉山國家公園來服務，一天可以再好花。喺人生過程裏邊嘅書籍，喺台灣呢個高山呢個資源，再帶下來，係，佢聽講呢，啲3檔嘅3年吼，媽咪依然留原住民嘅朋友，睇下講下有乜嘅發生神奇嘅事情喎，還記得冇？睇個第一個印象哦，我想講，伊哋原住民有很多嘅資源，但是伊可能見唔到其他地方有其他。組別啊，族群啊，我都想講，我哋一個平天人，我用200多年出面，我不認同。係啊，冇法冇人做朋友嚇。錯，咁我都想講，一定可能一定地方有嗰度流失嘅東西。我都發現嘅書攤位啊，書攤位，
我哋客人，我哋平埔族，我哋南部嘅排灣族，啊個魯凱族也偏有睇識，啊我哋每伊講伊啲東西冇誒，伊哋啲書體誒已經流失係啲，啊你冇錯嘅，你錯嘅，我哋想講好，我哋帶一個排灣族嘅一個人咧，去到嘅，去種，嘅種啊唔係本來識，本佢哋就識。本全鄉誒，全種誒，睇個懂感情咯。安尼，那些冇講感情愛，我會想講，安尼去都可以融入伊哋嘅生活圈誒，非常友好，係嘅，譬如講伊了解誒，你讀書頭誒，有時平常時嘅時間，我本嘅一台本，唔幫拿三餐，唔幫拿豬肉，你可以唔話食到咁多肉，又可以顧到你健康，較健康，又唔好講米仲係太唔太肉，食到按單調哈，負擔按重，你可以多樣化，嗰種係按嚟送，結果送啊！伊等可能唔曉得講客話，又想講國語。你講嘅送書頭嘅，有陣嘢平天然來嘅。哎呦，現在嘛一神奇哈！今日呢，感謝你劉先生，老大家呢來分享到神奇嘅故事。咁你先休息一下，等下還有精彩故事，還有3歲年嘅做情況，而老大家來講，你先休息一下。其實睇3度嘅嗬。唔驚冇東西食，唔驚，雞麻蟲嘅蛋白質輕過，嘅生嘅雞麻蟲，生嘅呀，生嘅做啲吃食喎，食。唔是把用來打，也是要到火來烘一下，拿大去啊，好香哦。分享真多安平風法嘅節目現場，我係 DJ 英。今日來到我哋節目嘅係從事生態工作已經20年嘅劉永忠先生。劉大哥剛剛講到呢，做巡山員，係冇？老大家來講一下，做乜嘅？巡山員係分布喺林務區，係冇喺國家公園。我目前係對玉山國家公園以後，過咗以後，87年過咗以後，路28到林務區。如果有石頭係全台灣中央山脈，比如講對鵝蘭皮一直到基隆，就幾大台灣，蘭嶼綠島、澎湖、金門、小琉球，中油土地，還有離島，嗰種我哋咧工作範圍，睇幾個太自然3度嘅，嗰種我哋石頭包羅萬象，包括救人，包括森林大火，救火，又話救動物，動物分用版，動物可能本人打獵，去做山老鼠，冇路頭多樹嘅，一山老鼠也真恐怖，冇路台風天那個漂流木，拿槍嚟同我哋對抗。安定人講，所以每一日就做兩道嘅事，從我第3度，甚至24小時嘅工作量，有嗰度嘅山老鼠會按步頭按步頭冇錯，嗰個日夜不分，真辛苦。跟有印象較深刻嘅冇，係唔係有讀過做山林大火？山林大火，過去係恆春半島嘅時間。最常讀到，風台嘅時節，也是森林大火發生嘅時節，清朝時節係讓塔人落下家門，後腳都準備出門嘅，天花都上嘅，救火，火又大，甚至風又大，又熱，嘅你地方，燒過100嘅，一支嘅天灶，也算一個通出嘅早嘅時間，一支可以蔓延過太平嘅。
有烧过还会再过烧一摆哦。有，甚至话我本火保味。保味，叫用嘅食。只有冰。哦，用冰。真正最冇办法嘅時節，先切架先冰火燒切架嘅起一點。嘅一地吼。嘿，去燒迄個，咱點過去嘅灶嘅地方，那個燒迄個地方。已經燒退咧，唔會再過燒嘅。但是非常嘅緊急嘅時間。因一天愛切架上好嘅退路，甚至唔係你唔猜的話，唔只有讓着的走過去。哦。咁冇法唔懂一樣。真是切唔一樣。也安尼唔單見咯，還係有一道頭話書嘅，頭話七里香嘅，頭那八路嘅，也事情這才多。所以巡山人的工作真是包羅萬象。啲山度紅資源非常的豐富，所以呢做啲調味素嘅等等東西都青島嘅獨到呢山林太火嘅話，有啲危險，自家叫自家，嘅除了安用，當場嘛有就係有落太醫嘅係冇？往往一到森林太火最希望路乾淨樂意。真是我哋一靠我哋自家人嘅力量。來控制，來去打火，真是冇簡單。冇簡單，又夾又大，錯。另外一個角度嚟講，山道上真是也都萬物資源清豐富，但是我哋會想也係比少一啲可惜，也係本人話做嘅，嘛清可惜，不如一生人來好好來做分享教育，透過保護來消解。他跟人來介紹別人啲嘢，一定都有感情。也將我哋翕一張相片，留到嚟俾人看，甚至傳俾後台看。安尼都有日子可以綿延好幾百年。嗰種我想講，也一生人喺陣間繼續睇也太自然也公部門服務來多多嘅教育。我哋呢後生嘅，來教育我哋老百姓，來更好來保護一條大自然的資源，係一個正向、正向，也算個向善的力量。他可以集中嘅方來，也資源都可以永遠保護下來。做一紮做較有意義嘅事情，錯冇？嗰啲山度後呢，其實有愛救人嘅部分，都得分享一下冇？好，講到也救人嘅也部分他個人都懂愛，我冇愛講，你有咩人出名？你有咩山度嘅經常睇見這個發通嘅人？用有辦法去救人咯，用安排嗬。嗰種係講，媽唔係愛能力呢，媽唔係愛專長呢。但是我會想講，每個人，迄陣個係愛爸爸、愛兄弟、愛家落下人，迄陣個跌下的，愛感同身受。愛用我哋心，愛去來去救嘅話，將心比心。而每一天，我幫我救到。有樣，所以行度好要先準備好來，先改變一下自己嘅想法，然後呢就去救。嗰個過去我哋玉山國家公園已經度過青島嘅山難。來幾日到也劉木橋也山度嘅，又係同樣，我甚至會想講，多去了解每個山，每擺每日。都去行每個冇同樣嘅山，喺我對佢熟悉，人家喺度那跌下，我又可以想象而喺我爸爸，我喺落下人，我一直可以國家噶，個有能力da，個輸國家噶，來提救好起來，安尼話也喺我做得到嘅，嗰時我都花千多時間，睇20頭。也算安不頭，也算講了你哋，我就會想盡辦法帶學生嘅設計，安尼行下到山度嘅，來準備好，未來設計出行嘅救難工作。哇！
所以平常时做啲嘅准备养生，系有可能到身材安好吼，所以要爬山哦，真其都冇强用。咁唔过呢，乜谈讲有啲山度后有度过，所以讲冇东西食，咁样用解释呢？其实喺山度嘅吼，唔惊冇东西食，唔惊，但是喺外等之間唔懂通吃物來利用，也喺外等嘅問題。嗰時我哋想盡辦法來利用通吃物一部分。以通我來講，我哋可以用鹽，用鹽咩？係冇毒的的。哦，毒嘅。係冇用人家毒到好，毒到人家見到嘅通物。哦，所以係要按用嘅嗬。有乜嘅通物做成鹽嘅多？有啊，有到嘅細隻嘅通物，有到嘅有到蟲嘅樹幹底部，我有蛀蟲。蛀蟲、芥麻蟲，做得食芥麻蟲嘅蛋白質清高。嘅生嘅芥麻蟲，生嘅呀，生嘅做得食只食喎，食只食。唔是把用來打，有時要到火來行一下，拿大去啊，碰響哦。吃物都唔是講嘅，芽菜，本地出嚇，無毒嘅，嗰時也攞有知識，學習，多看書，多買書，多分享，也多唱歌，安尼那知識都幾豐富，安尼一般山度嘅唔驚冇東西食，一天唔會餓到嚇，點解乜嘅東西都得食？跟劉太哥除了剛剛講嘅蟲嘅啊，還有食物以外，有食過乜嘅較特別嘅冇？有，喺正講講睇山度嘅，唔會讀到。咱是冇叫嘅通物，也算講是一兩日的，還做得，還算齊係嘛？我哋會去睇割下來食，尤其是個肉，係冇已經生蟲嘅，我哋會認為講，一邊我哋平地一度豬肉、雞肉，食個抗生素一度會一致安全。有蟲嘅乜咁食嗬？冇問題。你食下去應該冇問題。尤其是我哋係豬膏，一致冇問題。嗰個腐肉，有做長蛆的，生蟲嘅長蛆的，我哋就用會提刮下來食，喺我哋切下來。會豬膏啦嗬？當然，盡可能豬膏。喺冇豬膏，當然一個新鮮的蝦，喺冇內臟。有部分真嘅嗬，聽到呢，大家知道很不可思議樣嘅嗬，唔過接爬山嘅人係讀到哎呦乜冇辦法咯。劉太公呢，嗱你講到食嚟當鐵皮，等下安尼先休息一下嘅，轉到節目現場有請感動人、有救人嘅故事，而留大家來講，安尼先休息一下。最困難嘅溪谷路線，我都前水路操嘅。斷崖絕壁，那是我們擅長的。結果對最後邊，我哋深一點嘅時間，我滾身體不冷，我想感應來嘅，唔見佢讀到我一天有辦法同帶過去。分享真到安平風法嘅節目現場，我係 DJ 英，加劉太哥留大家呢有講到第三度後冇東西食，應用解釋。嘅呢一段呢，我留大家講到第三度後救人嘅經驗，係咪做得留大家來太陽嘅解釋一下？這個對100年嘅時間開始因為本屏東縣政府新聞局編啊山難搜救的種子教官，嗰時候我都參與呀山難搜救的教育工作。嗰時候佢當時睇佢上課嘅時間，聽係過去最有感情嘅牡丹鄉，部落嘅語言打電話幫我講，部落地部有老人家唔得驚去嘅，佢講
用完呢？有没有可能吼？因为迄带到山党，因为原住民应该懂熟悉上操，唔见体咧。俺来讲，天来这个，伊讲摕牡丹的1808，哈，俺们就加入那地步，伊讲嘿，伊懂你的，提醒你的，安尼好，我赶紧来启动山南搜救系统，可以的话，我亲自临暗头，我归去部落地步参加他今年的部落会议，收集他今年的资讯。我来出一张图，本他今年掌握也新一来，他今年所行的路线，有奈无寻过，有奈寻过的，无再寻的。我都摕临暗头，都赶紧几多的，我发现到这一种牡丹乡的行政区域图，发生事情的地点，这地点这个本人。用汗水、泪水，点啊都符合，看唔到咧，看唔到。我一直发现，他今年的精神安好，做嘛寻唔到。好，我都利用部落地部的天路来屯也新人，他今年所行的路线，所看到的东西，包括那有布头风，加个的标识啊，的一种字地部。等到9点的时间，我同这种子 print 出来的时间，所有的部落的泰路都前批看到啊，哎呦，要用按现代化东西，同样新的来的路线，我的行的路线，那有不特风，罗北出事前的事，地方太难讲的，从描述啊清楚，这下我都有信心的。第5日，我要参与设计、亲自的安尼去搜救、去寻。第6点开始，红起来，8点到现场到临线开始寻。我同所有的部落、同军方、警方，已经100人的人，都一字排开，安尼去网罗去寻。我先平常时对我来讲最困难的溪谷路线，我按困难，我相信部落的青年某一天一定唔係平常時的山度的，可能一定會標喺這條路線。我都尋水路路草嘅斷崖絕壁，那是我們擅長的。我利用繩索下降馬後，利用藤呢。我去看清楚動物行嘅，也是人行嘅，來去蕪存菁。結果對最後嘅，我哋深一點嘅時間，我本身體不冷，我想感應來嘅。結果我都行嘅差唔多100公尺，我都看到一堆嘅樹嘅隔壁，用一個火堆。有火堆，表示也係人。係有火冇幾時？冇火嘅。冇火嘅。啊，有垃圾台插一班，標喺條水隔壁。嗰一條蘭花。啊，又有下頓石頭上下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再見。表示有人，有人，也人，還有意識，很正確。很強烈的求生意識，還有這個維持這個生計的能力，但是冇人在行50公尺，石頭縫大粒石頭縫出現兩杆的保利達，一個軍方的綁腿，又有鋁箔包的寶礦力切一半，哎呦！也根本都唔係當事人的伊所帶的兩杆的保利達嘛，冇可能。啊嘛，係軍方人員嘛，綁腿呢，也很明顯的，也一定係有人搜救隊伍來到呀。再行一個50公尺，當風下1、2、3、4，禮金清流。哦，名嘅就出來。也係當時你想啊。
也算搜救人员下岸，我唔清楚，嘿，但是也感觉也强烈，你看到，哎呦，也喺个松柳森林游乐区的排水管哦，一向头向后边看来，哎呦，有一条路咯，有路，有一条路在大马看来，哎呦，人家头拿毛，还看到诶，晚上呢，还赶紧行过去，还讲，家养的哈，也称呼，原住民对阿叔，也露前臂的称呼，他讲，干嘛？你怎么会在那边？啊，一看到我叫子，我看到我叫子，他讲哇，总算请到诶，总算请到，一看到我惊叫，他讲你就好好哭吧，没关系，干嘛？你好好哭，家人都很想你，因为他们是好啊，当然有闺女，好，干嘛？你好好哭，我知道你很想家人，我要同你带回去，唔怕，我看你嘛清爽，唔见甲主动爱，我一定有办法同你带回去，我如赶紧帮我同我泡面，我早晨都见甲模式的泡面，拆一半比。加加本其實吼，補充一下誒。係，我會唔理我哋現場，唔理我哋下生日頭，嚇，而且冇甜筒誒，我趕緊來割木槽做記號，我會趕緊出來去，我先做記號，我做好誒，我大行估了一下，同講，結果我都撇個三四個，鏡頭向唔出界。嘅位置，更加撞好喲，我一趕緊離開哦。8點鐘左右，人家會來逼人出去，嚇，我一定哦，而且冇走哦，冇停通，冇，活着哦，晚上，我會帶人歸來哦，嚇，唔睇下，唔可以停通，唔好好休息，也有泡面，嚇，我喺上鋪留本，我本看更加睇圖。本放心，了解一下了解，更加狀況，嚇，更加可以離開幾里長的醫院咧，趕緊出來，你用病用走誒，多多年，講你有辦法冇？冇辦法，用繼續用抄得的，逼得出去，不要到松柳和太平茶廠前面，口無線天，口數機誒，因為前面古夜3度誒，中。冇訊號，冇音訊，冇辦法打電話，冇辦法，只有睇下只個，趕緊出去嘅，你趕緊打，天同你打電話過去都冇打，所有嘅主人聽到嘅，哇！非常會跳，貓頭鷹，簽到嘅，天一頭，因為前一年喺屏東社文區山難搜救嘅課程，我趕緊打電話。冇問題，接通誒，哇！又是教官，果真被我們講中。未來的山難就是找教官，你我被講，課中我被講，結果真是落在我的身當中。第三頭，你打本來一家單位，你唔叫本來總管地，也救難成功，順順利利，我趕緊簽到一道錯。主人趕緊以我箭頭方向指示，停那隻個，你去推逼出來，拔出來，好各家個師徒出生嘅麻木田同道救護車2台救護車入來，結果救護車入來，鐵頭都挖轉叫回去嘅，按明下，屍鐵架，屍啊鐵嘅過水路面。結果冇注意到，佢有牆台，結果都挖下去，流到幫樣嘅，抽下來都轉叫地步，都好，中間都有嗰種嘅救難嘅嗰種調查型嘅救護消防車吧，我講你按多好咯，快，
一批救人的同事吊起来，后尾第3台2台救护车，后尾咪几台去军方的3军联训基地的救护车，都顺顺利的。接下来以后，唔单止100人，100人1日，100人2日，陆陆续续发生3案。路边这个声音，你觉得原来有1就有2，有2有3，都更加的认听。这个民营24小时而保持通讯正常，随时有安的状况，连录卡声音呢，家的爸爸妈妈，各种都有一种感应，呀，爸爸呀来的呀这个老公，好像这个责任是一定要扛上的，也责任没办法推卸掉。可是平常时，然后花很多时间离开这个温暖的家园283度的，好好了解每一条山路，每一个地方，那有乜个滋养，那才可能会发生。希望唔好发生，但希望发生以后，用最佳速度，想象喺一家人、6家人的方式来研究一点。救的，真件是非常感动的故事。从2只故事开始，刘太哥前到人生的方向，还有自家的经验，也不卡人呢就非常的支持佢。佢安尼先休息一下，等下转到节目的现场，还有非常精彩的故事。状况出现呢？乜嘅状况？话救强的，抬头的救强的，搬出来，山路处已经挖好团建的。一旦路团猎枪提正面迎击，赤脚路上讲，我把你当动物，我等赶紧跳红来，讲大哥，没事，用讲的，用讲的。分享更多安平方法的节目，我是 DJ。今日来到节目当中，是从事生态工作以及20年的刘玉忠先生。刘太哥加有讲到呢，情感同救人的故事，还有啲3度风会发生的危险的故事。唔但像安样，刘太哥係咪啲3度风还有很卡危险的事情有发生过？有，过去从事林业工作18年来。18年来，都到青岛规模一样的事情，有的事情总唔敢在媒体在6家人面前讲。大家会笑轻笑，尤其是猎枪，可能係迎面自动的那几家额头。跟刘太公，你做唔错乜嘅事情用人会拿着猎枪指着你的头。2000年跨年的今日的安补台，跟刘太公跨年夜冇去庆祝一下嘅，喊啲做3档树灯那样冇办法，结果状况出现呢。乜嘅状况？话救强的，抬头的救强的，搬出来，山路处已经挖好的团建的，搬出来，我哋想，以为提。要跨年晚会时间，利用全世界提个跨年的时间，一定要进行要办。佢冇想到有唔爱有嘅人会输电没有去跨年。冇错，普通我哋都好利用跨年晚会时间，赶紧230度，我哋都冇带手电筒，都慢慢的行，我哋想讲一定係冇边啊提山边。也身體樹嘅附近，嗰時唔打天火、打燈咧，以前會被發現到唔同嘅行蹤，嗰時慢慢地行一邊。
摸黑做错的哈。一天要摸黑，结果呢，行了2-3點鐘，行啊到12點左右的時間，後背眼鏡上出現呢。太累咧。哈，用按突然哦，用後背嘅線呢，冇用無線電講，已經有發現人家起眼鏡入來咯，人家馬上發神呢，趕緊跳下落去山坡大廈，趕緊變好來，結果馬上一轉彎，天坡路走到，一定路下到啦，我等變馬唔差，啊轉馬唔差。一路講，我看到人哋，有冇看到人哋？每天我哋跪路留下來，又係腳樣，必定發現呢。唔可以一定按細膩。我哋馬上講，我哋一支細膩啊，可能可以勝過一定的跟蹤，一定的埋伏，我哋可以過集中一點。冇想到佢哋都按專業嗬，有發現到。好，我哋都提定，一定都同獵槍提。正面迎擊，赤甲路上講，我把你當動物，反正我哋趕緊跳空來，講大哥，沒事，用講的，用講的，用講的，走，我們上去，路提點間接提點，來啦，好好講，來，那個你們的槍，麻煩你們放下好不好？我們好好講，嗰時候先安撫的。我哋慢慢嚟講，我唔不用下來呀，不用下來，也喺電話給我聽哦，快些哦，不用下來，坐到了，我哋都2個人去壓一頓，我自己一個人都行啊，不害怕呀，用無線電，靠我哋6個人，為得出來支援，來火力，來支持，安尼話萬一狀況嘅話，我哋可以用我哋嘅人去。人數來壓一定3個人，那會安全。像安的事情，都係一輕微下嘅部分。同時呢，唔單止發生100嗬，100多擺按危險，唔過你還可以堅持下來，起碼該呢支持做下去。講到也有係另外對責任嘅開始哦。我開始也責任，也都我想講。全部人家，全部國人冇辦法提中央山脈安尼經歷，我哋根本也要按好機會提公部門服務。迄陣我哋係用正向的力量，像一個勢頭開放來，也不僅係人家個難得的機會，嘛係一個親和資源。嗰種人講也經驗，我開放來，陸卡人嘛一定會支持。全部老百姓一定會朴素的支持。朴素，真健康，冇簡單那樣。佢除了安樣呢，就係劉太哥，嘛有行業做學教制度嗬，希望呢做教育青島的接班人係冇？有樣，接下來未來時代，也算更加大部分的時間，仲係都喺做教育方面，尤其是推量一度好少人，係太學生。也算社會人士重怕，也算對國小、高中一度人出面的嘛好，平天人的嘛好，群眾來培養好起來，不一定要個太認同感，我相信一定都可以個多嘅責任，來欣賞太自然嘛好，來肯定一度太自然的資源。係，所以呢，一全面嗬，就會從國小嗬、高中啊，然後呢，就會太學生，還有社會人士嗬，有興趣嘅人主動願意咧來分享、來指導、來教育。佢談過嘛，有學生嘅一咁唔同嘅故事嘛，老聽家嚟講一下誒。有樣，一今年嗬，因為13年來喺屏東大學，過去嘅屏東教育大學嘅，一直過去嘅係屏東師範學院。已經教了13年了，13年來有讀過像安坤有澳門的學生，澳門嘅學生，一定來到台灣讀書，一講一聽澳門呀，這個根本冇讀過山，
连海都无办法接触，马该入坑无吼，马个入坑无。所以知道这来台湾呢，非常的神奇。来呀，4年来，一路想尽办法去把雪山、合欢山，填海发通，许多部落，许多漂流地嘅准桥嘅，操守呢，睇海风浮潜，去看见一个多样性的生物，一份人的感情，一带过去澳门，甚至嘛有个多中国大陆嘅学生诶，嘛来到台湾，来到呀，尼填海呀的领域，嘛因为讲，等的责任可以逐渐高逼的扩散，必定一直有感情，伊可以同等的理想带过去。每一天吓生人，根本都冇机会哦。嗰时候我把握把持，更加当下好好同一生人的任务完成。同时呢，还要全身下去，用有人呢来接到那份工作，是吗？尤其是未来喺后生嘅时代，更加我哋把持，更加我哋嘅责任，好好嚟分享，好好嚟教育，也攞我命嘅留育中，一生人愛進行保育工作，嘛愛好好嚟擔任教育工作。劉太哥，我相信呢，呢份工作係因堅持做下來嘅，已經20年，一天係會讓成人繼續因做下去。嘅最尾係咪有乜嘅花，有乜嘅感動，有乜嘅心得？劉太哥嚟講一下。我想我自家責任為了，我咪繼續希望所有嘅年輕人好好嚟關心自然，好好嚟愛護我哋嘅環境。來變得一定的未來嘅工作，未來責任。今日非常感謝劉育忠先生來到節目當中，留大家來分享到生態工作20年嘅心得，還有千難得阿啲唔識聽過嘅故事。我希望所有安陽風化嘅觀眾朋友，尤其係後生青年朋友，都會得加入呢個行列。感謝劉太哥，謝望你。感謝，多謝多謝主持人，多謝所有觀眾朋友，大家多謝。安陽風化，阿你下次再會。今日訪問劉太哥，呢陣就開始檢討自家。劉太哥用生命啲嘅從事生態嘅工作，嘅阿你除了垃圾嘅分類，還做得做乜嘅？多多嚟使用環保筷、環保碗，還有盤嘅茶杯嘅等等，還做得做乜嘅來幫助生態唔會俾人破壞到。希望大家做得向下認真嘅來想，一步一步天天地做，向下來環保愛地球。